上期我们说到，格雷格里独自拆解了奇卡和罗克珊，完成了对弗雷迪的升级。时间也来到了早上6点，时代广场的大门自动被打开，我们可以选择就这样离开。虽然这并没有什么卵用，因为主角就算是离开了披萨时代广场，也逃不出班尼莎的魔爪。儿童失踪案还会像这样一直持续下去。很显然，这是个坏结局。庆幸的是，我们拥有选择的权利。如果我们在门口选择留下，弗雷迪会再给我们一张派对通行证，我们可以用这张票进入蒙哥马利的高尔夫球馆。进入高尔夫球馆就意味着我们可以进入鳄鱼 BOSS 战的路线。当然，如果在上一期视频的那个游戏时间段，你用的第一张派对通行证就是选择的鳄鱼路线，那此时的你可以用这张票去打奇卡路线，也就是解锁爆能射击场那个区域。在进高尔夫球场之前，弗雷迪让我们去保安室找一下有没有被没收的相机，毕竟对于格雷格里来说，相机也是一个不错的防身道具。坐电梯来到高尔夫球馆，探索了一圈，找到了保安室。在保安室，我们发现了一张迷宫入场券和一张安保卡。此时主角的安保等级也来到了游戏中最高的8级。至此，我们找到了游戏中所有的安保卡。那么卡的位置我这边已经写出来了，大家可以自己去进行一个核对。凭格雷格里现在的安保等级，基本上已经可以开启全商城的大门了。不过还是有一些10级的特殊门，这些门如果你动用游戏的修改器去看背后的内容，会发现基本上都是虚空，里面是没有实质性的房间的。可能这些门的作用会在废墟 DLC 中有所交代，反正在主线中是没用的。除了这个安保卡和入场券外，保安室中我们还找到了弗雷迪之前有提到的相机。照相机在拍照时的闪光灯会使周围的所有机器人陷入宕机状态，效果比激光枪要显著很多。来，笑一个。但缺点就是它短时间内只能使用一次，真空期比较长。当然，这招对戴着墨镜的鳄鱼也是没有用的。哦，对了，现在这个玩具枪和照相机对罗克珊也没有影响。损坏状态的罗克珊没有眼睛，不受激光和闪光灯的影响，算是对它的一种小加强。但加强的代价就是罗克珊只能听声辨位，经常找不着人。除了这些道具外，高尔夫球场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小游戏，在场馆的中间位置有一台街机游戏机，如果我们与它进行一个交互，就可以玩到一个高尔夫球的小游戏。这个高尔夫球小游戏的玩法非常简单，拉动鼠标左键进行一个蓄力，右下角是你的蓄力条，松手后球就会飞出去，你的蓄力条越满，球就会飞得越远。右上角是该关卡标准杆的杆数，左上角是你的挥杆数，左下角是你的得分。球进洞以后，游戏就会根据你和标准杆的一个差距来进行评级。总共有一杆进洞、老鹰球、小鸟球、标准杆、国际、超杆等多种不同的评级。安全漏洞虽然有很多地方的设计不尽人意，但唯独它的小游戏系列做的都非常精致。总共有3款小游戏，就没有1款是不好玩的。而且每个小游戏其中都有隐藏的剧情，一会和大家慢慢介绍。而现在的当务之急是好好享受这美妙的进球时光。我操！我靠！一杆进洞！我靠！在高尔夫小游戏的第1关中，我们会看到华丽摇滚4人组站在对面，而此时奇卡、罗克珊和蒙哥马利站在一起，弗雷迪却单独的站在了另一边。其实之前我们的剧情讲解视频中也提到过，相比其他的3个玩偶，弗雷迪似乎是一种特别的存在，他能检测到其他玩偶检测不到的东西，这让他发生了故障。凡妮莎为了抓住格雷格里，控制了商城所有的机器人，可唯独弗雷迪不听从他的指挥。再来看到小游戏的第8关，这一关卡是气球男孩的专属地图。在这一关里面，我们可以看到3组不同的数字，分别是3192、6369和55。这似乎是一种密码或是暗号。不过在查阅了资料以后，我并没有发现有人结合这些数字破解出什么东西。可能是目前这些数字还没有意义，亦或者是我们还没有找到去使用它的地方。最后是小游戏的第9关，华丽摇滚系列的机器人都在舞台上进行一个演出，蒙哥马利成为了主唱。而弗雷迪被扔进了旁边的垃圾桶里。之前有提到过鳄鱼想要取代邦尼的理论，但以目前实际的信息来看，蒙哥马利更想取代的似乎是弗雷迪。两人四目相对的画面，凡妮莎对弗雷迪的威胁，鳄鱼房间里弗雷迪的玩偶，以及小游戏中蒙哥马利成为主唱的幻想，这些线索全部串在了一起。再加上上期我们也提到过，蒙哥马利这个玩偶被设计出来本身的目的就是为了取代邦尼，似乎现在这个取代弗雷迪的想法才更为合理。玩完高尔夫小游戏后，我们前往
3楼的迷宫房间，在这里我们需要操控后台房间里的机关来开一条通往鳄鱼 BOSS 战的道路。不得不说，这一块的解谜设计的是真的劝退。首先，这个操作板你不能直接使用，你得跑整个商城的对角线去日托所旁边的剧院里面拿钥匙卡才能够开始解谜。可这还不是最弱智的，最弱智的是6点钟以后，地图里面只会给你留主厅电梯口的唯一一个存档点，其余的存档点会直接失效。首发版本6点钟以后更是没有任何一个存档点。简而言之，就是你中途只要死了一次，就要重新跑个对角线。如果你是在6点之前选择的鳄鱼路线，那确实可以免于存档点之苦。但你要是不看攻略，解这个谜会磨非常久的时间。游戏给的解谜提示只能说是聊胜于无，很多新手都是在这一关弃坑的。如果卡关了，我建议你们直接去看看 Raki 的攻略，跳过这毫无意义的一步，我们来到了鳄鱼 BOSS 战的场地。天空一声巨响，蒙哥马利闪亮登场。破坏公物，罚款100。玩具枪和照相机对蒙哥马利都是无效的。现在我们需要边躲避它，边完成打靶游戏。想要完成打靶游戏，就要在场地里面找这种气枪，对着中间的筒子开枪发射塑料球。等到筒子里的球积攒到一定的数量，就会激活一个按钮，按下按钮 ，BOSS 战即可完成。好，筒子已经满了，现在只要去按按钮就行了。这个 BOSS 战给人的感觉就是凑数用的，只要你熟悉蒙哥马利那小到可怜的锁敌范围，基本上都能轻松通过。记住他现在哈哈大笑的样子，等一下他会笑得更开心。按下按钮后，塑料球桶倒了下来，如此重量的庞然大物，即便是强壮的蒙哥马利也无法接住。就这样，他摔了下去。哎呀呀，你看看瘦身成功的鳄鱼大哥，他笑得多开心啊！为了报答格雷格里帮助自己瘦身，蒙哥马利自愿将他的爪子送给了主角。哎呀，这怎么好意思收下呢？再次来到零件维修室，为弗雷迪装上了蒙哥马利的爪子。爪子得到升级后的弗雷迪可以破开这种被铁链锁住的大门，同时拥有爪子和发声器，意味着商城的所有角落都能够被我们探索到，这也是达成全结局的先决条件。那么是时候进入本期的正题了，让我们来看看安全漏洞究竟有哪些不为人知的结局吧。第一个结局就是我们上期在视频结尾提到过的坏结局，玩家从正门离开就会触发。在这个结局中，格雷格里逃出了时代广场，却依然遇害，什么也没有改变。但同样是离开时代广场，如果我们从后处进行一个逃离，就会触发完全不一样的剧情。在这个结局中，我们和弗雷迪私奔了。一人一熊偷了辆费斯熊公司的货车，一起离开了时代广场。路上还撞到了一个地图机器人。话说这玩意怎么还跟着我们呀？弗雷迪正坐在副驾驶位上，而驾驶车的是……不是大哥，你有没有驾照啊？由于长时间的离开了充电仓，弗雷迪的电量也已经被耗尽。的确是一个很美好的结局，但是我有一个问题，如果用这种方式可以给弗雷迪充电的话，那时代广场的充电仓到底有什么用啊？
在这个结局的最后，蒙哥马利被修好，并且如愿当上了主唱。由于弗雷迪的离开，时代广场决定启用华丽摇滚河马来作为他的替补。除了正门和后厨可以走外，我们还可以选择从天台离开。从天台离开的话，可以触发第3个结局。不过这个结局需要你在地图中收集到6个黄金玩偶作为前提。之前我们在视频中就收集到了金熊和金鳄鱼。那么这里我把每个金玩偶的位置给列出来，大家可以自行进行一个核对。这里面金月亮的获取方式有必要说一下，它需要在一个密室里面拿。在剧院中，我们能看到海洋4人组的海报。你需要做的是在整个地图里面找到对应的立牌，并一一拍照。如果你这样做了，这张海报就会变成一扇门。那么跟之前一样，立牌的位置我也给大家标出来了，大家可以自行进行一个核对。门后面就是密室，根据房间里的细节和整张地图的结构，我们可以确认这是日托索太阳出场位置背后的那个房间。在太阳的房间里，我们不仅找到了黄金月亮的玩偶，还找到一台可以互动的街机游戏。互动以后，我们就可以玩到安全漏洞的第2款小游戏。哈哈哈，这可是我在本作中最爱的小游戏。游戏的玩法是点击鼠标左键给气球来充气，松开的话气球就会泄气。用这种方式可以控制气球男孩上下移动。在这个途中，我们需要避开场景中的障碍物，直到抵达有紫色裂隙的位置。碰到紫色裂隙后，我们会进入一个乱码世界。在这个世界里面，我们需要跟着一条紫色的轨迹走，走到最后会冒出一串紫色的英文，翻译过来就是晚安的意思。然后小游戏就崩溃了，似乎是这个街机游戏的程序里面藏着一种紫色病毒。而说到这个病毒的话，就让我想起了 VR 版里面有一个叫崩坏陷阱的角色。行吧，小游戏也完了，最难拿的金月亮也到手了。我们现在出发去天台看看这第3个结局吧。天台结局算是6个结局中最莫名其妙的一个，因为它剧情所表达的一个含义很难被看懂。剧情漫画的开场是弗雷迪悲伤地看着玩偶，但突然他想到了什么。弗雷迪环顾了一下四周，似乎是下定了什么决心。是时候结束这一切了，弗雷迪缓缓地说道。他的手指里居然暗藏火焰喷射装置。就这样，他莫名其妙地烧掉了领奖台。看到这一幕的格雷格里一脸懵逼。随着火势的蔓延，主角逃到了天台。可谁知兔子女范尼就在这个地方等候多时。范尼一把抓住了格雷格里，而弗雷迪则是大喊：“我现在能看见你了，范尼！”之前的视频有说过，一开始的弗雷迪是看不到兔子女的，但不知道为什么他现在又能看到了。就这样，两人扭打在了一起，然后一起摔下了楼底。在下坠的过程中，弗雷迪大喊：“永别了，格雷格里！”格雷格里快速地跑下楼梯查看情况。他将兔子女的面具摘下，确认过眼神，果然是范妮莎。好，接下来是安全漏洞中最大的谜团。楼顶上居然还有一个凡妮莎正在注视着这一切。完了，脑子糊涂了，怎么有2个范妮莎？完全搞不懂这个结局想要表达啥。随后是时代广场被焚毁的报纸新闻。大家觉得这个2个凡妮莎的结局是想要表达什么剧情呢？欢迎大家在弹幕或评论里面说出自己的想法。我们这边先不急着猜这个结局的含义啊，因为后面还有3个结局要讲，先接着往后看。也许你之前也注意到了，在每次抵达出口时，除了留下和离开之外，都会有一个叫凡尼的选项。实不相瞒，点击这个选项以后，就会触发第4个结局。Well, we saw her hideout, right? In Fazer Blast? Maybe we could catch her there.If she thinks I escaped, maybe we can surprise her. Yes, come, let us end this. 在上期，格雷格里和弗雷迪发现了兔子女在射击场的藏身处，选择凡尼的选项后，两人会一起决定干掉这个绑架犯。可想要干掉这个反派没那么简单，因为范尼似乎早已掌握了控制这些机器人的方法。
被控制的员工机器人眼睛里都闪烁着紫色的光芒，他们彻底的沦为了范尼的傀儡，将弗雷迪残忍的拆解。而这段剧情又呼应了我们之前提到的紫色病毒，看来范尼就是用这种病毒控制了所有的机器人。失去了弗雷迪的主角就像一只待宰的羔羊，所有的机器人都在寻找他的踪迹。让人意想不到的是，弗雷迪居然还活着。他用最后的力气告诉我们，只要按下保安室的按钮，所有的机器人都会背叛凡妮莎。至于为什么按下按钮机器人会解控，而这么重要的一个东西却放在一个随便就能进的房间，游戏中并未给出解释。这一部分确实有一点强行推动剧情啊。解控的机器人就这么将范妮莎干掉了。说句实在话，这个反派真的一点排面都没有的感觉。这个结局对凡妮的塑造确实拉中拉，但最后一段对弗雷迪的塑造还是不错的。弗雷迪最终牺牲了自己，保护了主角。虽然很多地方剧情过渡的不是很自然，但弗雷迪这个角色也的的确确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弗雷迪的牺牲让人感叹，但也不用过度伤心，因为凡妮结局其实有两个，一个是好的，一个是坏的，而我们刚才玩到的是坏结局。在凡妮的好结局中，弗雷迪虽然被拆得只剩个头，但依旧活力四射。更重要的是，凡妮莎也就此金盆洗手，与弗雷迪和格雷格里一起逃离了时代广场。就这样，一男一女外加一熊头，从此过上了幸福的生活。那么这个结局中的范妮莎为何会突然洗白呢？这个呀，就和范妮好结局的前置条件有关。在罗克山的理发店有一台可以交互的街机游戏，互动过后我们会打开一个叫公主任务的小游戏。在小游戏中，我们扮演一名金色的公主，探索地图。地图中到处充斥着铺子模样的怪物。作为公主，你需要一边避开它们，一边完成解谜。最终，在地图的深处，我们见到了那个紫色病毒的本体。至此，公主任务的1代小游戏就此完成。当你完成这第一个公主游戏后，迪厅的一个街机游戏也会因此被激活，它位于 DJ 追逐战开始的位置。进去以后是公主任务的2代小游戏。在这一版本的小游戏中，公主反客为主，从被动的逃跑变成了主动攻击。她手握一把名为光之剑的利器，一路斩妖除魔。红色的国王劝她好好休息，上床睡觉，而公主并未听取国王的建议，她手持利刃劈开了那道被紫色病毒所封印的大门。当你完成了前2代的小游戏以后，再次进入凡妮莎，来到最后的保安室，这里也会有一台街机游戏，但在之前我们是无法与其交互的，但现在这台街机游戏正式向你开放。眨眼间，你进入了公主任务的3代。在这个版本中，你继续扮演公主斩妖除魔，只不过这次怪物们似乎在把守什么东西。你会在一个充满传送带的房间找到一个散布病毒的黄绿色兔子，以及在一个木质迷宫中找到一个被紫色病毒所包裹的兔子面具。随后你可以用这2个道具去兑换一把紫色的钥匙，打开舞台的锁，幕布拉开。没有想到这小小的舞台背后竟暗藏玄机，消灭了所有的怪物，进行一波收尾。最终你打开了那扇被紧锁的铁门，紧握光之剑的公主进入了门里，伴随着一声惨叫，我们就此迎来了凡妮好结局。如果你有了解过 FNAF 中的电子空间理论，那么这个小游戏和它的结局也就不难理解了。电子空间是指灵魂附身于程序或代码上，以此为基础构建出的精神世界。比较经典的解释就是 UCN 中整个游戏都是由金熊体内的恶灵为了折磨威廉所创造的电子空间，而在安全漏洞中，这个理论被实锤了。根据游戏中的包裹信息，我们可以得知，一位时代广场的员工迷上了公主游戏，并立志想要将其打通关。随着对小游戏的深入，他发现了这款游戏有不同寻常的地方，并且感觉到了这里面的公主似乎有些特别。而与此同时，紫色的病毒正慢慢侵蚀着时代广场程序的角角落落，公主在游戏世界里面也危在旦夕。发现秘密的员工想要帮助公主脱离险境，可是他马上就遭到了公司的辞退，而这位员工也在离职面谈中歇斯底里地喊着：街机游戏机里有秘密，他们的世界是相互连通的。那个公主她认得我，她在考验我，而其他的机器都在试图保护她。别赶我走，我可以拯救公主。
那么这名公主究竟是谁呢？金色的外表一开始是被追杀的猎物，后来奋起反抗，斩杀恶魔。而在最终的关卡里，公主出现在保安室里的景象也莫名的熟悉，似乎所有的线索都指向了一个人，那就是黄金弗雷迪体内的灵魂凯西蒂。红色的国王则代表的是亨利，他曾经在 UCN 中也劝过他，但无论是在 UCN 还是公主游戏中，凯西蒂都始终放不下仇恨。最终，他在电子空间里将紫色病毒斩草除根，所有的机器人因此摆脱了控制，其中也包括凡妮莎她自己，因为她也是被紫色病毒操控以后才成为了绑架犯。可是这个紫色病毒的本体究竟又是什么呢？是前作的崩坏陷阱吗？总而言之，这个小游戏的含义就是金熊干掉了病毒，让所有人摆脱了控制，恢复了正常。结合凡妮的好结局，我们再回去解释天台结局中出现2个凡妮莎的画面。天台上的凡妮莎应该是她的灵魂，也就是真正的凡妮莎，而楼底下摔死的那个只不过是一个完全被病毒操控的行尸走肉。当然还有一种解释，就是凡妮和凡妮莎可能本来就是2个人，有可能是双胞胎之类的，也有可能是机器人。而这就涉及到了格雷格里可能是机器人的理论，以及小说世界观中的催眠圆盘，然后还有小说线与游戏线中设定冲突的一个问题。如果要我展开讲的话，那我可以讲上一天，所以咱们这里暂时的留白，直接去看最后一个结局，也就是第6个结局。最烂尾的结局，来吧。在罗克山赛车场地图的角落有一扇门，门后是通往地下的旋转楼梯。如果你同时拥有奇卡发生器和蒙哥马利的爪子，就可以乘坐一个电梯来到一个位于地底深处的披萨店遗址，而这里就是6代，也就是披萨店模拟中被烧毁的建筑遗址。所以感情你们之前经营的披萨店一直都盖在地下是吧？这要是有声音就有鬼了。在披萨店遗址的大厅中有一个巨坑，一路向下我们会见到一坨不可名状之物，它长得很像是荣耀弗雷迪但它不是。官方给它的名称叫做 The Blob， 翻译过来就是一坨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东西但这都不是关键，关键是理论界普遍认为它是残灵的聚集体，也就是说这里面聚集着很多受害者的灵魂，其中很有可能就包括了在6代中亨利本该烧掉的伊丽莎白、夏洛特以及5个遇难儿童的灵魂。所以感情说在6代亨利是把威廉烧了是吧？不过这一段的剧情倒是解释了弗雷迪为什么很特殊。弗雷迪之所以相比其他的机器人会显得那么特殊，都是因为他体内是有灵魂的。这个灵魂一开始也是残灵聚集体的一份子，不知为何他转移到了弗雷迪的身体里。那么关于这个灵魂究竟是谁的灵魂，理论界一时间也是众说纷纭。弗雷迪这里提到他有可能是夏洛特，也有可能是凯西蒂。好的，那么接下来这位登场的更是重量级。没想到吧，威廉也还活着。亨利在6代大张旗鼓、处心积虑筹备了这么久的完美计划，最后只把自己和保安给烧了。你这让身为剧情党的我怎么去接受这个剧情？可能有一部分新来的粉丝，或者是对剧情不太感兴趣的观众听不太出问题所在简而言之，就是官方把早就应该退场的角色全部拉出来复活了，而且这其中没有合理的铺垫。好，行，你这部分衔接不起来，那也就算了。关键是最终本来应该逼格拉满的这个 BOSS 战做的又臭又长，玩法设计简直可以说是一坨答辩。我们都知道 FNAF 的定点首页玩法之所以会好玩，是因为你需要在坚守主线玩法的同时，还需要提防很多的干扰事件，比方说1代的电量限制、2代的8音盒、3代的系统，怪物更是有很多不同的种类以及多种攻击模式，彼此之间会在线路或者是进攻频率上产生节奏感，甚至有联动的情况，而玩家们需要用不同的手段去防御不同的怪物，这就是 FNAF 定点首页玩法的基本逻辑。但各位来看看这个最终首点战的玩法，在这一场 BOSS 战中，威廉会去不同的房间来用紫色病毒操控弗雷迪，我们则是需要按对应的按钮来烧烤威廉。被烤熟的威廉会放弃对弗雷迪的控制。与此同时，我们需要防御奇卡、狼和鳄鱼。奇卡会从走廊里走过来，我们可以关门进行一个防御。狼也是走走廊，只不过它会破门，我们需要坐到弗雷迪里面，发出奇卡的叫声将其赶走。鳄鱼是去爬管道，关管道门就能进行一个防御。听起来好像这个玩法也还行，但是这3玩意一局就来一次防御技巧毫无创意，怪物之间的配合度那更是没有，这就导致整场对局没有任何的
的节奏感，而且狼还老是卡发出犄角赶不走的 bug。你与其去正常玩，不如用弗雷迪堵门让他过不来，用弗雷迪的身体卡住门口，让别的玩具进不来。一个这么明显的 bug， 如果官方检测不出来，只能说明一个情况，那就是整部作品非常赶工的就上市了。然后就是来到游戏的2阶段，那个不可名状之物会伸出触手来干扰我们，防御方式更是让人无言以对。我们只需要找个安全的地方搁那站着，然后弗雷迪被控的时候，慢慢的挪过去，别碰到触手，按按钮就可以了。哎，就这么干站着 ，BOSS 战就没其他内容了。BOSS 战，我和 BOSS 原地战是吧？关键是直到这里，灾难还没结束，最绷不住的是通关后的剧情动画。小羊们，我一定会回来的。啊！感情你把本该在前作就挂掉的反派叫回来，就是为了把他送走？不是，我知道不是每个人都能理解我现在的这个心情，感同身受本来就是困难的，各位也没有这个义务。只不过我作为一个剧情党，最初玩完这个结局以后，真的思考了很久的人生。也正是因为这前后矛盾的剧情，现在国内外的理论圈也是一团乱麻。对威廉这一复活现象最不烂尾的解释就是替身论，也就是说威廉不是本尊。如果真的是这样还好一点，但依然让人感到莫名其妙。就这么说吧，这个结局去掉了以后，整个故事可能会更好。另外，紫色病毒和崩坏陷阱的关系也没有扯得太清楚，基本上可以说是涉及到主线衔接的地方都不太行。不过我个人也是能理解，毕竟作者都换人了，衔接出现问题也是意料之中的事情。事实上，我从来不鼓励大家去全盘的否定《安全漏洞》这款新作，甚至我认为应该抱有一种宽容，或者是抱着接受新鲜事物的态度来看待这个游戏。只不过这个最后的结局烂尾程度也属实让我们这些玩具熊的老友感到瞠目结舌。只希望废墟 DLC 能够扳回一城吧。顺带一提啊，根据废墟的剧情背景，真结局要么是天才结局，要么是威廉结局。总结下来的话，《安全漏洞》的整个故事就是在熊孩子大闹商场的主线里面藏了一条前作反派威廉正在用病毒操控一切的暗线。整个故事的剧情没有特别烧脑的部分，相比前作碎片化的叙事已经是属于大白话级别了。那么结尾的这些吐槽，不知道会不会伤了喜欢《安全漏洞》这款游戏观众的心？但我对于最后的这个烂尾结局实在是没有办法说出委婉之词，最多只能说这次的讲解我是问心无愧的。3期视频基本上能讲的点我全都讲了，没有讲到的小彩蛋我也会放在视频的结尾用文字的方式叙述一下。总之，不管最后 FNAF 走向何种结局，我都还是会一直陪伴下去，毕竟这可是 FNAF 啊。那么好吧，安全漏洞的主线剧情讲解咱们到这里就暂时完结了。没过几天 DLC 就要出了，到时候可能还要出 DLC 视频嘛。总之，感谢你的长期收看，我是陈子波，我们就下一个故事再见喽，拜拜。